小的好消息，不过那个只是一时的，未来还是要继续努力的做。在过年前变成啊宣布是医学中心哦，非常的欢喜。过年前呢，拜访啊关怀资深的法勤师姐，我们慈敏师姐，她就想起说，她当年在啊花莲建院的时候，医院就盖好了，那时候很高兴，结果啊她说上人那时候跟她讲，不用怀疑讲，咱今麦安内好。这是化形，人家个者哈，真的，我们发愿就是，不是说台北慈济医院变成医学中心，我们的愿就满。这一条啊菩萨道上呢，我想这是永远走不完的。在疫情的时候，其实大家都很紧张，一天一天的过都没有好好去想。那这次我回过头来想，上人告诉我们要和和互协，那个和是核心。那我自己感觉到有的时候内心要能够和解，就是这个和气的和，其实要能够内心和解才能够对外和气，所以我想和和互协给我更深的体认。回想到疫情的时候，所以的放不下那一段时间，实在是有一点感觉太贵了。感恩院长、副院长、各科室的主管们都是呢，很用心，而且很提高警觉啦，才能说不断的叮咛，不断的关怀，所以呢，才能得到哈全院平安。更重要的，的确做到了守护生命。守护健康，守护的爱，整个北部啦、那一段时间，其实呢，人人都是很担心。可以在那里，我们真正的守护啦。有确诊的人进来，我们都没有拒绝过。人人来，我们人人用爱。把它说了，都是用心啊，这样的守护着他，那治疗他，这实在是哈、值得历史流芳。不希望有这样的疫情再度，但是呢，我们要记起这一波了，的确。带给了人类尤其是北部了，人人自危，人与人在说话，都是呢有那一份的提高警觉哈。那这种颈椎功没完呐、不过呢，已经时间过去了，不要忘掉了过去的。每一位的那一段的心情，那段时间的心情啊，大家人会共同披起战甲，人人守护自己。会记得那当阵在起时，后面拢会叮咛讲，大家人爱亲像守护在城。侠啦，人人呢，这种大将哈、要迎敌啦。那个疫情哈、就亲像呢敌人攻城同款。医疗啦，要亲像将军率领兵将，要守好他。所以呢，兵跟将啊，一定啊要顾好。所以要穿好战甲，那个战甲一定要穿好好，做预防，士气啦，要提升啦。我们台北慈院做到了，人人为病人呢，不顾一切而付出。我时常都说，用生命守护生命啊。
抢救生命，这样的形容不是形容词，的确我们做到了。所以堪得赞叹。所以现在我们的医学中心总是佳音报出来的啦，所有的慈济人，不只是所有的慈济人，相信了人人大台北啊，或是医界人人呐、啊，都是欢喜祝福。我们是名副其实，这种是济灵归啦。我们好像在学骑脚踏车哈、哦，是有人在旁边扶着我们，就是好像会骑，但是希望我们自己。都不需要别人扶着，我们自己能够骑得很稳，骑得很好。记得我刚刚回到慈济的时候，上人给了我8个字的期许啊，就是希望台北慈济院将来能够成为医界清流，仁医典范。我一直奉为圭臬哈。那我想我们全院台北慈院全院同仁，大家都才刚刚开始，还有很多很多。需要再努力做的。我最近啊，都一直一直在说盘点生命价值。现在在座也有不少慈诚会啊，这慈诚会走入慈济啊，几十年了，这三四十年，道心坚定啊，精进。不退，所以呢，看到我们台北慈院一直以来啦，都是呢慈诚委员呐、啊，每一天都不缺席。从开始迄个刷票吐落去，就是动工呐、啊，开始一直到现在，看到了动员。在洗刷清洗我们的医院啊，看到委婉主行，年纪都大了，他们上上下下这样去清扫，他们真正的名副其实，用生命守护了我们的医疗体系的这种的慧命，他们都有做到，非常非常感恩啊！那一路走来哈，从无到有，对大台北地区的属乡跟属界，我们真的有说不尽、说不尽的感恩跟感动。每一窟窿家己塞卡车回来，什么道具拢有，好，无管是露天滑板的、露涂骹的、大骹水桶、小骹水桶，连迄清洁剂拢家己做。想到都很感动哦，我们真的很有福报，能够在这一期生命当中，能够一起回到上人的身边，我们为自己的慧命一步一步的留下很深的一个印记。所以供起来，慈济人啊，那一份啊，爱护慈济，如何叫我？不感恩呢，所以啊，院长在年前他们开始呢，都一直帮师父去关怀资深的委员慈诚队。院长跟副院长跟医师，我呢用不少时间哈、哦，那到了大台北了，我们的。慈济人呐、啊，年纪大了，他都一一呢去关心呐、啊，这就是家，慈济的大家庭呐、啊。前面的人努力了，后面的人感恩呐、啊，也尽心力哈、哦，这就是我讲感恩未完哈、哦，说也说不尽，就好哈、哦。我们台北慈院、啊、得到了这样的殊荣、啊、已经大家人的付出了医学中心，
就是所有的慈济人，大家呢都是很欢喜哈，感恩呐、啊，感恩院长、副院长们哈，还有呢护理菩萨、白衣大士的、啊，任何一组，任何一组前院啊，不只是医师护理，还有药师，还有啊，哪怕是阿嫂、阿姨们，我们都要一一感恩，让我们整个环境啊清净明亮啊，所以呢，缺一不可。院长回去要一一跟大家说，回来的时候，师父呢委托院长、副院长等，答应讲感恩呐、啊，祝福大家人吼、哦，日日快乐、平安、欢喜、啊。